春风，可爱的笑容，满面春风，行到拢有风，有缘来相逢，人生的路上，咱着快乐向前冲。少年人有理想，愈困难愈坚强，无需要怨叹悲伤。春风，可爱的笑容，满面春风，行路拢有风，温暖的太阳，温暖的路上，快乐回来咱的故乡。哎呦，哎呦，少年人有理想，愈困难愈坚强。无需要怨叹悲伤，少年人爱搏斗，不惊风不惊雨，期待着最后的成功。满面春风，可爱的笑容，满面春风，行路拢有风，温暖的太阳，温暖的路上。快乐回来咱的家乡。谢谢谢谢，欢迎收看龙兄虎弟。冬夜舞曲辛苦啦，辛苦啦，不错啊，这个掌声这么热烈，是给董爷的还是给你还是给我的呢？这应该是给你。我好像特别突出哈。这首歌选的跟我们这个最近的情绪还是有关系。花饼春红。行路拢有风。但是画面好像不太协调。你怎么搞的？那个动作你也要跟我事前要排一下。是的。你不能一随性，一个欢喜呢，那舞蹈动作都一点点变了呢。做你讲的，花明春红，心花朵朵开，最近太快了。你像这条歌，这个节奏又轻松，主人都在跳起来呢。你别使花明春红，还把花明砖倒灰啊！你刚刚唱的那些动作，哎呀，你不要看短短的这才几小节，好像那跳出了多少时代里的流行啊？有吗？有啊，第一个就是马舞嘛，马舞。花明春红。对对对对。哎呦！你这个讲这个马舞，哎，马舞还是新的，还是新的。您这个跳的在当时的时候会被人家笑哦，因为这个算跳的不好。马舞，你没看过这马头吗？哎呦呦，对不对？正统的马舞，真正的马舞，是不是？哎，这是马舞啊，那这边手还要有动作。哎呦，还真是。啊，真的这样？这是马舞。那后来又流行，你这个是有马舞结合一点灵魂舞啊？都哦，是这样子的。哎呦，还是灵。I'm a soul man。哎呦，哎，那你刚刚那个就是有 soul man 的动作这样？啊，这样子的哦。哎，我再扭起来不太好看啊。第二个你就一定晓得了，鸡舞。哎呦，鸡，哎，对对对对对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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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对，鸡舞就是这样嘛。鸡舞，但是你头不够夸张。头还不够夸张。你没看我的鸡头。还有对不对？你还有鸡冠。不是开玩笑，还有鸡冠。鸡舞是这样。这样子啊，哎，我真是只懂了皮毛，经过您这么一雕才知道他的神髓在哪。开玩笑，还有，哎，对，对对对对对对，鸡舞是这样子，在舞场上的游戏舞会上，男女都像鸡一样的斗来斗去，那是鸡舞。阿哥哥，阿哥哥，嗯，这不是，你这个又错掉了，哎呦，又错了，哎呀，对对对对，那关键我朝代都给搞乱了。Yes， 看到没有？哎，对对对对对，这个是阿哥哥，阿哥哥是这样子的。哎呦，还有什么？后来就很熟悉了。这个是哪里算是舞嘛？这个是易天华老师的舞啊。对对对，最后有一招，你那个腿这样一踢那种。这一踢，哎呀，那个你看，那是董爷的舞。这是没看过啊，董舞啊。
哎呀，你看也不容易了。是啊，是啊，是啊。哎呀，这个四种舞蹈，你看看都是融合在里面。哎，以后有机会的，好好的把这个舞再真正研究。哎呀，还有妞妞啊什么的，将来再配上音乐。对对对对，哎呀，漏掉好多了。哎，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今天我们很多位歌手都到我们现场来了，哎，一一把他请出来。哎，第一对介绍的是黄子佼、罗韵婷，欢迎他们，欢迎他们。今夜你会不会来？心已经离开，我宁愿没有未来。今夜你会不会来？你的爱还在不在？不要让我所有的等待变成一片空白。好，接下来介绍的是李克勤、林叶婷，欢迎他们。孤枕难眠，告诉我你依然不沉眠，告诉我夜夜盼我出现。我想着你的黑夜，我想着你的容颜，反反复复孤枕难眠，告诉我你想我千百遍，告诉我一切都会实现。好，接下来介绍郭子乾、蔡嘉宏，欢迎他们两位。我爱这夜色茫茫，也爱这夜莺歌唱。该来的花已来往，拥抱着夜来香，我恨着夜来香。好，哎，夜来香唱得好，哎，接下来欢迎罗时丰、蔡秋凤。哎，大风吹吹什么？哎，你们是那边的？哎，什么偏台？小郭，你回来。唱的烂就算了，位置还站错。我一直叫你回来。这一阵混乱。今天太看大家都好高兴。哎，飞哥好，小哥好，再次恭喜啦！哎呀，不敢不敢不敢。这个恭喜肯定要恭喜两年啦！恭喜恭喜，恭喜之声不绝于耳，让我们兄弟俩感到汗颜呐。哎，那因为大家这个每个礼拜来的歌手不一样了，是是是，像这种恭喜的声音，可能真是要维持好几个月。对对对，是是，这个雨下过以后，地要干也好一阵子。哎，对呀，啊，讲得不错，这例子举得好。干了，是是是是，很快就干了。如果太阳马上出来就干了。对对对对对对对，我喜气是持续久一点，但我们也沾沾喜气嘛。哎，就是嘛，就是啊。这个刚才你们对郭子乾那么凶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你是不是站来站去？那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，对郭子乾要稍微客气一点。哎呦，这个人生四大乐事嘛，哎呦，是是，对不对？那四大乐事，第一项我们算是金榜题名时了，哎，是不是？那他这个算是久旱逢甘雨，那只是在通吗？他这个叫做他乡遇故知，很久没看他最后一个洞房花烛夜，哎，恭喜一下，恭喜一下，哎呀，郭子乾结婚了啊！当时啊，他们俩一对新人呐，在多少贵宾的这个是祝福之下，走进了这个礼堂啊。当时好像是在圆山饭店啊，是场面浩大，哎呦，让我们深深发现我们郭子乾的这个身家背景啊，可以说是这个非常的这个显赫。哎呦，真的真的，开玩笑，我都去当伴娘了耶！啊，真的？对呀。哦，小郭结婚开玩笑，虽然娶的不是我，但是我一样穿伴娘礼服。不过我这个。这个结婚啊，我这个对当天的感受，我是觉得我对所有的艺人都有贡献。哎，你看看我选择在这个过年后是，然后金钟奖前夕，哎呀，来一个大喜的日子，嗯，哎呦，到场祝贺了，你看看，小台了，
最佳男配角，哎呦，王美雪，最佳女主角，哎呦，飞哥，对不对？怎么样？那天刚好我们在录影，对呀，但是我们是人。礼到人得到，又送花也是得奖，对对对，这个沾他的喜气。那你的意思，飞哥是沾你的光啊？你什么东西？还是什么话？接下来是谁结婚？我们就说我们这个伴娘好了，欢迎她一下，蔡佳红。大家好，恭喜蔡佳红。哎，你好，你恭喜什么？啊，恭喜啊！是左边恭喜结婚。那您的好事什么时候才会到呢？我真的还早啊，到现在还是这个小孤独处，对，而且在报上杂志上还看到他大声疾呼啊，疾呼什么？疾呼自己一个人呢，没有男朋友啊。对呀，就是因为现在都在拍戏嘛。可能是跟他讲话速度比较快有关系。为什么？讲话慢一点比较容易有男朋友。那我现在就放慢速度。不是这样，你好，那是金小姐。对，她其实才华这个愧及于一身。哎，据我知道，也很想上这个音乐教室这个单位。有人敢找你们敢找我上吗？怎么不敢找啊？大家真的还假的？其实刚刚唱的不错，那集一定会非常非常好笑。因为可以把一条歌唱的五音不全的，大概只有我。没有，他歌唱的不错。对不对？罗时丰就知道嘛。对，欢迎罗时丰。对，该我了吗？对呀，他的我先从他这边接过来。哦，那么快。他的歌唱的不错。是是。我听过。是。你听过？还好，我们都听过，刚刚都唱了，刚刚有唱，刚刚有，全场都听过，是是是，我们罗时丰刚刚参加这个纽澳访问团，哎呦，对因为明星队打球发他通告的没发到，哎，对对对，因为闲着没事干嘛，就去宣慰一下侨胞。过去那些华侨朋友都问，哎，张飞跟费玉清怎么不来啊？哎呦，我是说，好像听说飞哥不敢坐飞机，哎，对对对，怎么这样讲我嘞？是啊，谁说我不敢坐飞机啊？对，我没听说过你坐飞机啊，这没有机会坐出国嘛，这样子吗？对对对对对对，真的，就是这么简单的问题。那你跟人家说我不敢坐飞机，是什么不敢坐啊？那我怎么说呢？我又不了解你，对，我又不是你，对不对？不叫我闷在一个机舱里面闷十几个小时，我是受不了，会闷得发慌嘛。是是，哎，所以你可以找空中小姐聊天嘛。是，而且变韩国，怕人家爱，不是我怕人家爱上我。哎呦，坐飞机要飞多远的时间？我大概9个小时，九个钟头到11个小时。怪，那你在飞机上如何来睡觉的？睡不着觉，睡觉还是我在飞机上看书啊，哎呦，看看电影啊，这样啊，跟找几个朋友，大家在飞机上就打枪啊，没有没有没有，跟空中小姐聊天，哎，这个就厉害了，我开始跟空中小姐打高尔夫球啊，很多人都认为说，因为明天要上飞机，今天晚上不睡。大部分人是用这种办法，到飞机上再睡，是不是？那结果呢？可是还是一样没睡着。还有，因为他飞机有时候那个碰到乱流，就立刻在噩梦中惊醒。然后有些人就是第二个就是靠酒把自己，然后就喝了4瓶 XO， 结果还在飞机上晃。然后还讲今天乱流特别大，喝到醉酒了。那空中小姐讲没有啊，先生你醉了啊，这样啊。那再来一瓶，再来一瓶 S。然后还有一种人就直接是，还是不喜欢喝酒，搞药物了。哎呦，安眠药，安眠药。平常的剂量吃半颗的，那一天人家，你看我是不是也想睡觉的样子？已经6颗了，还睡不着。是吗？飞机不是飞哥。飞机，你不敢坐飞哥啊？飞机上面载着飞哥。接话太紧张了，飞哥会开飞机啊，林彦廷，对，欢迎他，欢迎他，哎，那个轻型飞机3角翼，我一个人就是翱翔在天空啊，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哎，林彦廷越来越美了，是是是，就是你也看出来了，现在在军中票选呢，也是十大军中情人呢，哎呦，名列前茅的一位林彦廷，我们这里面有几位当选过军中情人。娇娇有没有当选过？是我啊，你是我女装的时候是不是？当然没有啊。不过其实林彦廷真的在军中地球，我很喜欢他。你看啊，他学的就是学服装，服装设计造型，哎，所以他这个才华洋溢，非常不错，哎。谢谢。接下来是李克勤先生，好，谢谢他。
我们那个跟大家问候一下，来来来。啊，大家好，我是李克勤，这是我第二次上这个节目了。接下来是蔡秋凤啊，欢迎他。大家好，飞哥，小哥好，蔡秋凤。哎呀，又疯了，又疯了。他这个非洲话讲得好，讨厌。蔡秋凤这个高尔夫球越练是越精啊。罗时丰是不努力，我看人家被他打败，怪不得。我发现你的唱片里的中气越来越足、啊。对对对，进步进步进步啊！就是在喝醉了的啊，一步一步嘛。高尔夫球就是打一球下去，一步一步向前走啊，一步一脚印。不错不错，娇娇欢迎啊！大家好。小哥好，娇娇最近有什么活动啊？什么听说什么13场的签名会？哦，对，因为刚好出书嘛，然后刚好也再版了，然后就这个书店他们就说能不能办个签书会这样子，跟大家做个这个面对面的沟通，就得到一个反应，就是大家都会说，哎，怎么本人比电视上帅好多哦？哎，甚至连那个高速公路那个收费小姐都说，哎呦，本人怎么这么帅啊？啊，那边挤啊，比较诡异。哎呦，真的？哎，其实我们是坐飞机去的啊。伤脑筋，他跟我一样。我出去外面，人家都说我哎、比电视上好看的。你奇怪，我们出去也都是这样。我也是，我也是，大家都一样。哎，都一样。是是是，李克勤没讲话，他大概不一样了。所以应该是都一样。对，这个呢就证明我们的电视啊，是是，跟我们这个播出的时候跟本人呢、啊。实际上来说是没有差距的哦，难道是有丑化的作用？不是不是，你们以为是会有差距的，其实是没有差距，只是我们的观众朋友他们很有爱心，你知道，他们看到你们这么讲，不然你电视开得到，日行一善，那东西跟你讲客气的，我一定听不完。像我这个大饼脸的，哎，这电视上照起来脸又特别扩张，膨胀。不不不，你这个哪算大饼脸？不算，算九筒脸了。大饼是一饼，九筒比较长的。有些马脸了吗？有些艺人啊，女孩子有些化妆会电视上会看起来，就是说。没有化妆在平台走路给歌迷看到，就说啊，你本人蛮清秀的。哎，对对，这就是恭维嘛。我们不能因为别人这样客气一下，就恃宠而骄。但是我有一次以为，对不对？那个谁，许孝顺，我们也是有眼睛啊。没有没有，我们看你比本人比电视还难看。可是他们有时候也会说实话，他们的前面会先说，哎呦，你本人比电视上好看。可是你本人比电视上矮哎。哎，对对对，后面实话都是。矮是每个人都好像会这样讲。也有另外一种说法，像这个许孝顺，他有一次坐电梯啊，就碰到两个这个好像是帮某某公司的外务员，许孝顺，那姐，哦，那拜，我这公司来我也完全顾人家的这个，你这样讲我才难堪，你还有更难堪的，我有一天在电梯里面，是就是当天结婚那天啊，不是还好不是，那就太残酷了，我在电梯里面进来了三个这个我不认识的。两女一男，就进来那男的蛮时髦的，一进来我站在那边没事嘛，他一进电梯一看到我，他本来在梳妆，那他那种表情就好像说要跟那两个朋友说他是谁嘛，那我知道啊，但我也不能讲话，对对对，就不讲话就算了嘛，结果电梯到了一楼要出去了，我就要踏出去的时候，他突然想到啊。你就是顺子啊，那你叫我怎么办？结果那两个朋友说：“哎，把他拉过来，他是郭子乾啊。”哎呦，不是不是，我记得他是顺子。哎呦，结果这还无所谓了，还有，反正我不是最倒霉的。顺子啊，跟这个欧洲团啊去欧洲旅游啊，还被人家误认为菜头。哎呦，怎么差那么多？这个笑话，有一次那个杨宗明啊，坐电梯那个楼蛮高的，中途人也蛮多的，但是陆陆续续都出去了，就关起来，最后只剩一个女的在里面，一个摩登少女，你就看看她，因为只有两个人嘛，上去还要很几层楼，那很尴尬。那个时候两个人就没讲话，突然没有声音，但是啊，放学先被带起，电梯里面有那女的放那个无声的屁，哎呀，那天的味道来得个浓啊，那个味道简直要拽住你鼻子不会散。那到底谁放的呢？这杨宗明也蛮有风度，他就不讲话，就憋住气。然后那女的看到他就，哎呦，这个女的又……杨宗明自己有没有放？他当然晓得了。对啊，可能这个女还做个姿势这样。哎呦，就两个在电梯里吵起来。哎，我还没赖你，你还怪我啊？
你这种小子这样就太没公德心了。哎，这里只有我们两个人了，你骗谁啊？你骗谁？好炸！那女的好炸哦！先下手为强，厉害。不过基本上来讲，应该还是不承认的比较好了。对啊，当作没事。哎，对对对对。啊，接下来是罗映婷，欢迎她。飞哥好，小哥好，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罗映婷。刚刚那个李克勤说他上第二次的龙兄虎弟，我是第一次来。对呀、啊，特别开心。罗映婷这么好，您不是说第一次上这个，好像其他节目也很久没上了。对，好久没上了。是怎么一回事？病好了吗？没有，没有生病，很健康。哦，不是生病啊。不是不是，因为想从事别的行业，然后就是开了一个宠物店这样子。对啊，据我知道啊。什么啊？开了一个宠物店。其实我觉得养宠物跟养小孩其实感觉是一样，就是你要很有爱心，然后要陪他玩。我觉得狗很怕寂寞，跟小孩子一样，如果说你不理他的话，他会很难过，心情会很不好，然后就会随地大小便。对，哎呦，那也养到好的狗就不会憋死，他都不会在家里。我们家那个小狗就是这样。那么还有什么问题？等一下再来聊。休息一下，继续欣赏我们的龙兄虎弟。只为一个无法实现的诺言。反正不起。你的 NG 会比我多一点。台湾来到来华访问的这个。颜色的酒杯，把火杯。突然一个神情了，不行哦，把那个夹杯掏出来，刚接公司就办。